好，花莲新兴国故事屋与原住民桃蒲阁劳动合作社23号则是来到文兰基督长老教会办理三代同乐亲子共学爱部落公益活动，并且也说故事、带动唱以及 DIY 活动，祖孙三代一起同乐，增进亲子之间的情谊。暑期的日子即将进入尾声，为了让亲子能够有个快乐的回忆，花莲新兴国故事屋与原住民桃蒲阁劳动合作社共同发起办理爱部落活动。23号一早则是来到文兰村基督长老教会来办理三代同乐亲子共学爱部落公益活动。花莲县原住民桃蒲阁劳动合作社理事主席，同时也是秀林下面代表的王成刚都表示，为了营造快乐爱与部落，并且办理三代同乐的活动，希望规划活泼的亲子快乐生活，大家一起来同乐。我们这次来基督长老教会，然后带着逐日学的小朋友，还有连结文件站，那就是希望说我们透过这样子亲子共学的活动，而且三代同堂，然后再请外面的那个新兴国来带动来做活动，然后还有唱诗歌，然后刚刚还一起带动跳。我希望说部落有更多可以互相连结，然后让创造更友善的部落。那阿公阿嬷还有小朋友们，然后他们借由做手工的那个劳作作品，然后拉近彼此的关系。希望整个那个部落里面可以一片祥和，互相都认识，互相都是好朋友。这是我最初的梦想，这样子。那我希望透过这样的活动，可以让部落充满着爱，然后让部落更美好。其实我一直在想说，可以创一些新的活动，除了我们一直在做的公益关怀物资的发放以外，那还有借过一些活动，然后从这个过程里面来把这个爱可以更广泛的传播。那就是我一直在强调，就是爱部落，然后以身作则，然后有很多的行动作为，让部落可以更美好。花莲新兴国故事屋的大哥哥和大姐们也带来多首的歌舞，和大家一起来互动。都归我主，来大声一起来唱。你是配得歌颂与赞美，哦哦哦哦，我们高声呼喊，高举耶稣生命，齐说哈利路亚。花莲县原住民桃蒲阁劳动合作社理事主席王成刚表示，活动当中包括诗歌唱跳、圣经品格故事、祝福祷告和主题课程学习，以及大家喜爱的 DIY 活动。未来也会持续办理亲子三代同乐的活动，营造快乐幸福的秀林乡。记者纪宏毅、邱彦伟。